苹果手机出现绿屏狂闪时，千万不要乱按。绿屏乱按呢，它等于毁机。接下来呢，就以粉丝邮寄的这台14 Pro Max 为例，如何在不更换屏幕的前提下，彻底修复绿屏的故障，而且呢，100%保留你原装显示屏。而这台机器呢，损坏的故障是在洗澡的时候听歌导致的进水，从而出现了绿屏的故障。当然呢，我们对苹果的防水性都了解，它是没有那么轻易进水的。如果进水非常严重，它都是进海水，而这台机器的损坏是没有掉进水里的。我们以往的维修经验，绿屏的故障是这个系列的显示通病，但这台14 Max 却只是进了水蒸气就损坏了，显示屏呢出现了绿屏的现象。苹果从 iPhone 12开始，屏幕的组成呢就变成了玻璃、液晶和支架这样的三明治组合，每一层呢它都需要上胶水，但是到了一定的年限以后，长期受力的支架也会变得非常容易脱落，这也会让水蒸气更容易的进入了。加上12、13系列搭载了更高耗的高刷屏幕，也导致了出现绿屏、白屏问题呢是非常多的。手机的通病呢也就是这样来的。这种绿屏通病的故障肯定是水呢腐蚀到了排线，只需要将排线进行替换。在换新排线的同时，我们要将旧排线的显示芯片以及触摸芯片要进行移植到一个全新的排线上，这样就能做到修复好以后没有任何的弹窗。然后再撕掉排线上的导电胶，放在显微镜下进行准确的对位，再拿到我们专业压排机上，通过240度的温度进行热压排线。接着再用点胶机打入支架胶，从而呢恢复支架的密封性，这样呢就完好的恢复屏幕的气密性了。处理好屏幕以后，我们为了避免后期再出现绿屏的情况，所以务必要将修复好的每一台手机都要把防水胶清理得干净，再重新贴回新的防水胶。清理完成以后，粉丝呢顺便再更换一块我们硅碳负极的电池，希望这台手机呢还能再陪它战斗个10年左右。取下电池后，再将残胶的印子清理干净。每台维修的机器标准都是这样的精细化维修，然后再装回我们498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再贴回全新的防水胶。这样修复好的原装屏幕，你能看得出来吗？接着装回屏幕，打回固定挡板的螺丝，清理干净手印，这样呢就可以合上屏幕了。再送入热压机保压防水胶，从而能够恢复手机的气密性。接着我们测试修复好的原装屏幕的气密性。当看到气密检测仪达到43的 kPa 时，这台手机的气密性呢也就完全的通过了。按下开机键后，苹果的 logo 呢也非常的顺利亮了起来，触摸呢也都恢复了正常。那说明这次修复时呢也是非常成功的，当然呢也帮粉丝呢省下了大几千块钱的费用。希望这一期的视频呢能对你有所帮助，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苹果手机出现绿屏狂闪时，千万不要乱按。绿屏乱按呢，它等于毁机。接下来呢，就以粉丝邮寄的这台14 Pro Max 为例，如何在不更换屏幕的前提下，彻底修复绿屏的故障，
而且呢100%保留你原装显示屏。而这台机器呢损坏的故障是在洗澡的时候听歌导致的进水，从而出现了绿屏的故障。当然呢，我们对苹果的防水性都了解，它是没有那么轻易进水的。如果进水非常严重，它都是进海水，而这台机器的损坏是没有掉进水里的。我们以往的维修经验，绿屏的故障是这个系列的显示通病，但这台14 Max 却只是进了水蒸气就损坏了，显示屏呢出现了绿屏的现象。苹果从 iPhone 12开始，屏幕的组成呢就变成了玻璃、液晶和支架这样的三明治组合，每一层呢它都需要上胶水，但是到了一定的年限以后，长期受力的支架也会变得非常容易脱落，这也会让水蒸气更容易的进入了。加上12、13系列搭载了更高耗的高刷屏幕，也导致了出现绿屏、白屏问题呢是非常多的。手机的通病呢也就是这样来的。这种绿屏通病的故障肯定是水呢腐蚀到了排线，只需要将排线进行替换。在换新排线的同时，我们要将旧排线的显示芯片以及触摸芯片要进行移植到一个全新的排线上，这样就能做到修复好以后没有任何的弹窗。然后再撕掉排线上的导电胶，放在显微镜下进行准确的对位，再拿到我们专业压排机上，通过240度的温度进行热压排线。接着再用点胶机打入支架胶，从而呢恢复支架的密封性，这样呢就完好的恢复屏幕的气密性了。处理好屏幕以后，我们为了避免后期再出现绿屏的情况，所以务必要将修复好的每一台手机都要把防水胶清理得干净，再重新贴回新的防水胶。清理完成以后，粉丝呢顺便再更换一块我们硅碳负极的电池，希望这台手机呢还能再陪它战斗个10年左右。取下电池后，再将残胶的印子清理干净。每台维修的机器标准都是这样的精细化维修，然后再装回我们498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再贴回全新的防水胶。这样修复好的原装屏幕，你能看得出来吗？接着装回屏幕，打回固定挡板的螺丝，清理干净手印，这样呢就可以合上屏幕了。再送入热压机保压防水胶，从而能够恢复手机的气密性。接着我们测试修复好的原装屏幕的气密性。当看到气密检测仪达到43的 kPa 时，这台手机的气密性呢也就完全的通过了。按下开机键后，苹果的 logo 呢也非常的顺利亮了起来，触摸呢也都恢复了正常。那说明这次修复时呢也是非常成功的，当然呢也帮粉丝呢省下了大几千块钱的费用。希望这一期的视频呢能对你有所帮助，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苹果手机出现绿屏狂闪时，千万不要乱按。绿屏乱按呢，它等于毁机。接下来呢，就以粉丝邮寄的这台14 Pro Max 为例，如何在不更换屏幕的前提下彻底修复绿屏的故障，而且呢100%保留你原装显示屏。而这台机器呢损坏的故障是在洗澡的时候听歌导致的进水，从而出现了绿屏的故障。当然呢，我们对苹果的防水性都了解，它是没有那么轻易进水的。
如果进水非常严重，它都是进海水，而这台机器的损坏是没有掉进水里的。我们以往的维修经验，滤屏的故障是这个系列的显示通病，但这台14 Max 却只是进了水蒸气就损坏了，显示屏呢出现了绿屏的现象。苹果从 iPhone 12开始，屏幕的组成呢就变成了玻璃、液晶和支架这样的三明治组合，每一层呢它都需要上胶水，但是到了一定的年限以后，长期受力的支架也会变得非常容易脱落，这也会让水蒸气更容易的进入了。加上12、13系列搭载了更高耗的高刷屏幕，也导致了出现绿屏、白屏问题呢是非常多的。手机的通病呢也就是这样来的。这种绿屏通病的故障肯定是水呢腐蚀到了排线，只需要将排线进行替换。在换新排线的同时，我们要将旧排线的显示芯片以及触摸芯片要进行移植到一个全新的排线上，这样就能做到修复好以后没有任何的弹窗。然后再撕掉排线上的导电胶，放在显微镜下进行准确的对位，再拿到我们专业压排机上，通过240度的温度进行热压排线。接着再用点胶机打入支架胶，从而呢恢复支架的密封性，这样呢就完好的恢复屏幕的气密性了。处理好屏幕以后，我们为了避免后期再出现绿屏的情况，所以务必要将修复好的每一台手机都要把防水胶清理得干净，再重新贴回新的防水胶。清理完成以后，粉丝呢顺便再更换一块我们硅碳负极的电池，希望这台手机呢还能再陪它战斗个10年左右。取下电池后，再将残胶的印子清理干净。每台维修的机器标准都是这样的精细化维修，然后再装回我们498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再贴回全新的防水胶。这样修复好的原装屏幕，你能看得出来吗？接着装回屏幕，打回固定挡板的螺丝，清理干净手印，这样呢就可以合上屏幕了。再送入热压机保压防水胶，从而能够恢复手机的气密性。接着我们测试修复好的原装屏幕的气密性。当看到气密检测仪达到43的 kPa 时，这台手机的气密性呢也就完全的通过了。按下开机键后，苹果的 logo 呢也非常的顺利亮了起来，触摸呢也都恢复了正常。那说明这次修复时呢也是非常成功的，当然呢也帮粉丝呢省下了大几千块钱的费用。希望这一期的视频呢能对你有所帮助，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苹果手机出现绿屏狂闪时，千万不要乱按，绿屏乱按呢它等于毁机。接下来呢就以粉丝邮寄的这台14 Pro Max 为例，如何在不更换屏幕的前提下彻底修复绿屏的故障，而且呢100%保留你原装显示屏。而这台机器呢损坏的故障是在洗澡的时候听歌导致的进水，从而出现了绿屏的故障。当然呢我们对苹果的防水性都了解，它是没有那么轻易进水的，如果进水非常严重，它都是进海水，而这台机器的损坏是没有掉进水里的。我们以往的维修经验，绿屏的故障是这个系列的显示通病，但这台14 Max 却只是进了水蒸气就损坏了，显示屏呢出现了绿屏的现象。
苹果从 iPhone 12开始，屏幕的组成呢就变成了玻璃、液晶和支架这样的三明治组合，每一层呢它都需要上胶水，但是到了一定的年限以后，长期受力的支架也会变得非常容易脱落，这也会让水蒸气更容易的进入了。加上12、13系列搭载了更高耗的高刷屏幕，也导致了出现绿屏、白屏问题呢是非常多的。手机的通病呢也就是这样来的。这种绿屏通病的故障肯定是水呢腐蚀到了排线，只需要将排线进行替换。在换新排线的同时，我们要将旧排线的显示芯片以及触摸芯片要进行移植到一个全新的排线上，这样就能做到修复好以后没有任何的弹窗。然后再撕掉排线上的导电胶，放在显微镜下进行准确的对位，再拿到我们专业压排机上，通过240度的温度进行热压排线。接着再用点胶机打入支架胶，从而呢恢复支架的密封性，这样呢就完好的恢复屏幕的气密性了。处理好屏幕以后，我们为了避免后期再出现绿屏的情况，所以务必要将修复好的每一台手机都要把防水胶清理得干净，再重新贴回新的防水胶。清理完成以后，粉丝呢顺便再更换一块我们硅碳负极的电池，希望这台手机呢还能再陪它战斗个10年左右。取下电池后，再将残胶的印子清理干净。每台维修的机器标准都是这样的精细化维修，然后再装回我们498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再贴回全新的防水胶。这样修复好的原装屏幕，你能看得出来吗？接着装回屏幕，打回固定挡板的螺丝，清理干净手印，这样呢就可以合上屏幕了。再送入热压机保压防水胶，从而能够恢复手机的气密性。接着我们测试修复好的原装屏幕的气密性。当看到气密检测仪达到43的 kPa 时，这台手机的气密性呢也就完全的通过了。按下开机键后，苹果的 logo 呢也非常的顺利亮了起来，触摸呢也都恢复了正常。那说明这次修复时呢也是非常成功的，当然呢也帮粉丝呢省下了大几千块钱的费用。希望这一期的视频呢能对你有所帮助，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